大家好，我是小麦。今天呢，我要飞渥太华去看排球比赛。2019年的时候我去了一次，这回是疫情之后第一次再去渥太华看比赛。今天早上的航班呢，不像我上一次去温尼伯那么顺。早上起来呢，就收到了航班被取消的通知，然后就紧急订了之前的一班，然后紧赶慢赶来到登机口，现在在等着登机。今天坐的是空客220这个机型。那一会儿我带大家去看一下早上的早餐喽。Hi. Thanks. Yeah. Thank you. Have a nice day. You too. Morning.我到渥太华啦，因为我这趟航班是临时改的，所以在机上呢没有餐食。然后我刚才落地的时候，然后在登机口附近呢吃了个早餐。然后现在的时间呢还是有点早，我现在坐车去到体育场的话呢，体育场也是没开门，所以我现在就慢慢悠悠的，耗耗时间，然后去到体育场附近，然后拍一拍渥太华的市景。然后渥太华机场呢，其实它是特别的小，虽然它是首都，但是机场呢相比多伦多还有蒙特利尔还有温哥华这些呢是小很多的。那么话不多说，一起去体育场吧。这个体育场附近倒还什么都有，还居然有一家奥迪的 4S 店，前面呢还有一家电影院，这边还有一个 Winners。我身后这个 TT Place 就是渥太华每一次举办 VNL 的场地。那我又来早了，他们差不多10点才能开门，我是现在提前半个小时到的。然后我在周围再晃荡晃荡，然后进去买一件 T 恤衫，和我上次一样，然后看看比赛结束时候能不能找队员签个名和照个相。那我们一起进去喽。我今天这一场是坐的第一排，是坐在场边，给大家看一下有多近。
这个周末是 National Ice Tea Day， 这个 Davis Tea 呢免费的往外送冰茶，正好路过这个商场有一家，也有点口渴就进来要了一杯。然后我现在在这个商场呢，是渥太华这边最大的一个商场，也在家当趟。上午的比赛结束了，然后中午刚才去吃了一顿饭，下午的比赛4:30才开始，然后我一会儿就要去 Airbnb check in， 然后就在这附近随便逛一逛了，一会儿再带大家去看比赛喽。是在渥太华的第二天，然后早上起来吃了个早午餐，然后现在继续去看比赛。渥太华是加拿大首都，但是它是在蒙特利尔和多伦多中间，因为一些历史原因选在了渥太华，但是渥太华其实离蒙特利尔更近。渥太华河对面呢其实就是魁省，在渥太华最明显的感觉呢就是你在街上走的时候会80%的会听到大家在说法语啊，说英语的其实不是特别多，而且这边公交车报站啊什么的都是双语报。那我们就接着去看比赛吧。
待渥太华的最后一天，现在是早上8:30，先来吃个早饭，然后再带大家在我住的附近呢，这个是渥太华最著名的 Buy World Market。 我在之前去渥太华的 Vlog 里面拍过 Buy World Market， 如果大家想看的话，我在这边会放上链接。然后今天的比赛是在11点开始，而且我的退房时间也是要在11点之前，所以吃完饭以后我们逛一逛，然后就去看比赛啦。今天就吃这家了，离得我也比较近，而且他家有早饭，还有早午饭，还有一些别的一些选择，进去看看咯。3天的比赛看完了，加拿大在最后一天终于赢了保加利亚，最后还是3-2赢的。渥太华这一站，加拿大一共打了4场比赛，就赢了最后这一场。虽然加拿大赢的不多，但是我要到了很多我喜欢的队员的签名还有合照。整体来说，这次渥太华之旅非常的成功。那这一次的 vlog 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哦，最后再说一点，如果有小伙伴喜欢看排球或者说别的运动的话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去现场看，现场看和你在电视上看完全是不一样的感觉。然后就是最后如果到了要签名这个环节呢，尤其像排球的话，大家就大胆的向前冲，然后叫队员的名字，让他们停下来帮你签名合照，他们都是很愿意的，只不过就是要鼓起勇气，不要觉得有点脸皮有点薄，这个时候就不是脸皮薄的时候，因为你错过这一次，下次再见面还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了，所以抓住机会就去找他们要签名就好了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咯，拜拜。